见的致命错误在哪里？我们就要请芊芊医师来为我们做解答喽。所以正确的答案是什么？其实正确的答案是失眠。失眠，没错没错，就是我们一般人都会觉得说失眠可能就是跟睡不好，可能是爆肝，大家第一时间都会联想到肝脏的问题。是啊，但是其实失眠久了，其实还是会造成一些心血管上面的疾病。所以失眠不见得爆肝，失眠反而容易中风。对，也中风也会，也是一个常见的。很重要哎，哈。对，那首先呢，我们这边就要先大概介绍一下中风哦。我们这边中风有一个专有名词叫 TIA，那它其实它的中文名字就叫做短暂性的脑缺血发作，所以是短暂性的哦。所以其实在刚会好的，对，会好的，就像刚刚影片呈现的，它会突然间的半边的手脚麻没力，但是它很快的在24小时内就完全恢复正常。他连牙刷本来都拿不起来，对不对？对，没错没错。那很多人就会觉得说，我已经恢复正常啦，那我就没事了，我就要上班工作什么等等的。但是其实要小心的是说，这个如果一旦有发生这种所谓短暂性的脑缺血这个症状的话，其实在1周内发生大中风的机会是蛮高的，大概会有1/10的。所以你不要以为说24小时之内好了就 OK 没事了过关了，其实1个星期之内恐怕会容易中风的。没错没错没错。但是我们刚刚跟大家讲到说，其实它是跟失眠有关系的。那为什么失眠会让你更接近中风呢？它主要是会先让大家比较容易变成比较肥胖啊，或心血管疾病。那间接的其实就会增加了中风的风险。其实这边都有研究报告指出，其实会高达快接近2倍的机会。那这个数字我觉得很可怕。18岁到34岁慢性失眠，中风风险比34岁以上要高出8倍啊！高了8倍啊！哇，对啊，真的是这样子。不是0.8，是8倍。